想玩机车，你以为买个摩托就够了？错，大错特错！你知道玩摩托要买什么吗？你肯定说一个头盔不就够了？我开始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我买了 ILM 新款510头盔。结果夏天太热，又买个半盔，还要买几个头套、头盔、耳机。为了安全呢，骑行服得买一套吧，护具得买一套吧，还有手套，因为买一双就完事了，最少要2双。夏天手套，冬天手套。要想记录一下沿途风景，还得买个运动相机吧，然后还要买各种安装支架，还有内存卡。喜欢夜骑的还得装射灯吧，想去摩旅的还得买各种雨衣、雨鞋、补胎打气和收车工具。另外，摩托车跑了1-2千公里要做保养吧，上路也要买保险吧。现在你知道玩机车有多费钱了吧？